好，各位伙伴早安哦。我们今天来分享的就是怎么和一些难搞的人互动哦。那这也是老师每一天哦，在不同的场合遇到不同的学员哦，那真的很多年的经验法则哦。那不论你是在做一对一的互动，或者是说公众的表达呢，我想今天呢都会对你有一些收获哦。我们来看一下第一种人哦。好，遇到无感的人该怎么办呢？好，我想这也是老师呢，好，每一天呢，到很多地方去演讲的时候，尤其是我们到一些这个学校、校园单位或者是公家单位，你会发现到很多人呢可能是被逼来的，那他不见得怎么样，好，对今天的这个内容主题或者是讲者，好，有任何的这个兴趣，甚至一开始也不知道到底今天是怎么一回事。好，那如果一进来的过程当中，你就发现到说，哎，那个坐前排的那个学员啊，他怎么样？他哦，竟然就开始拿着这个手机啊，就开始滑。那这种没有感觉的人，我们到底要怎么样来跟他互动呢？好，首先呢，我们来看哦，这一句话叫做"善用第三者的力量唤醒对方感觉"。好，为什么要这样说呢？因为无感的人哦，其实就是我们俗称的那些装睡的人。那你有听过这一句话，叫做"装睡的人叫不起"。所以你要记住，对这个无感的人呢，好，不要用直接叫醒的方法哦。那你要怎么做才对呢？好，我举个例子来讲，好，比如说老师前几天呢就遇到这样的状况哦，所以呢我还是看着他说，哎，我说同学，老师要看演讲喽。好，然后他看了我一下，就有点不好意思，然后怎么样，手机就放了下来，对不对？但是这时候你要记住，你就不要跟他直接的这个硬碰硬，跟他说，哎，你怎么会滑手机呢，或干嘛之类的。但是你要怎么让他怎么样有感觉到自己不应该这样，要不然的话，他很快没多久，他手机会拿起来了。于是我就跟他讲说，我说在老师开演讲之前，我要先讲哦，我们人哦常常往往有一个状态哦，导致我们人生不幸福哦，就是我们想的跟做的不一致。好，我说我举例啊，我说几年前呢，老师呢到一间学校去演讲哦，然后呢。这个学生呢一走进来的时候可以自由选座位嘛，那你想想看，大家都往后坐，但是就有个同学啊，诶，我觉得他很认真，他竟然好就直接走到第一排就坐下来，但是没想到他接下来的动作让我印象很深刻，他竟然拿出了一本很厚的原文书开始翻阅，然后呢主持人就介绍我出场啦，然后呢我就看着他，他坐在第一排在看他原文书嘛，对，头低低的。然后呢我就停着没有演讲，我就看着他，然后这个同学呢发现到我注意他，有点不好意思，就转起头来就跟我说，哎，老师不好意思，他就把书盖起来，他一盖起来的时候呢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，哎，等一下，你为什么要把书收起来呢？他说，我说你不是要看书吗？他就说，老师可以看书哦。我说你这个问题很奇怪啊，因为你来之前你也没有问过我可不可以看书，可是你带书来不就是要看呢、啊？那你为什么不看呢？好，我就这样跟他讲，然后呢他就说，哦，他就把书打开继续看，然后但是呢他把书打开继续看呢，我就又继续盯着他，然后呢他看到我盯着他呢，他又不好意思说，他说，老师你不是说可以看书吗？然后接着我就跟他讲了一句话，我说你当然可以看书啊，可是你为什么要坐在第一排看呢？我说今天现场有三四百个人，你坐在最后面老师根本就看不到你，那你到底是要来听演讲还是要来看书的呢？你到底想做哪一件事呢？好，如果你要看书，你为什么要选择第一排呢？好，注意我在讲的时候，其实我就暗示现场的伙伴，这个第一排的这些同学，你们到底想要来干嘛，甚至我也告诉大家你们到底想来做什么。好，透过这个简单的故事，各位，我就开始让他们思考，让他们从无感开始到有感，那当然怎么样，后面的演讲就顺利很多。所以你懂了吗？好，故事的力量其实就是透过第三者的力量，好，让他们透过别人的情境来进行思考。好，来，那再来呢，好，如果遇到抗拒的人该怎么办呢？好，我们来看，好，其实抗拒呢是因为它来自于他内心产生的负面的观点。好，他可能怎么有过去的经验啊，我就觉得说，哎，反正呢跟你的互动是浪费时间的啊，或者是他可能错误的解读啊，我觉得你怎么样是有心机的啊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在做销售的过程当中，我们遇到这个客户啊，都还没有开口跟他这个互动怎么样深入，你就觉得他好像感觉有一道墙，然后怎么样好像跟你有所抗拒，那这就是因为他内心当中有原生的这个观点在里面。
好，那我们要怎么做呢？好，我们可以挑战对方的逻辑，找出逻辑上的漏洞，然后厘清观点的同时，也就化解了抗拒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举例哦，老师以前早期做这个青少年辅导啊，那你会发现到这些人一开始进来的时候都是很有抗拒的，他会觉得说，我有什么需要辅导的呢？我又没有什么问题，反正呢，哦，我就是被处罚来到这个地方的。好，那于是呢，我该怎么办呢？好，我要让他们从怎么样负面的情绪转到无感。才有办法用刚刚的方式再到有感嘛，对不对？那这种负面的观点怎么做？好，有很多种做法，但是我可能会怎么样？先让他怎么样？对，跟我要产生互动。那有时候因为是负面的，所以我们就要让负面的这个发酵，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，哦，我知道这个青少年他对这个同侪啊是比较，就是说关系比较紧密的，所以我觉得刻意的先这个数落他的朋友，然后他就不开心跟我说，老师你为什么事情都还不了解，你就要怎么样这样讲呢？你为什么要这样讲我的朋友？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诶，我说，诶，我现在感觉到你有在生气哦，那我现在问你，你气的是我这个人还是气的是我刚刚讲的话？然后他突然愣住了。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我说这样好了，老师问你哦，如果我刚才没有这样讲的话，你会对我有这样的情绪吗？他就说当然不会啊。我说所以很清楚嘛，你不是针对我，是针对我刚刚讲的话，对不对？然后他就说嗯，对。然后接着我就说，那我问你哦，好，你跟你们老师产生冲突，你觉得你是对着老师这个人，你觉得真的讨厌这个人，还是说其实你是不喜欢他这样做事的方式或者对你的态度呢？好，各位，你有没有发现到一件事情？我开始在帮他做厘清了，所以你会发现到这个抗拒呢，也因为在这个观点厘清上面怎么样，慢慢的就化解了。所以呢，当对方跟我们产生抗拒的时候，我们常常可以用一些逻辑。举例来说，哎，我觉得你好像不是很想要听我继续说明，可是我很好奇，怎么那个时候我在邀约你的时候，你没有一口直接拒绝呢？OK， 好，你是觉得因为我们两个之间是有交情，对不对？还是什么原因？哦，对啊，那你说如果没有交情，那你可不可以让我真的把这个，哦，完整的讲完，然后我们再来讨论这东西是不是对你有帮助呢？好，反正你去想想看，怎么样子去找到这种他内心观点的突破口哦。来，各位，那当然呢，你也可以通过换位思考的方式。当我们感觉有抗拒的时候，往往是因为立场不一样。所以你可以跟他这样讲说，诶，我知道你现在哦，可能很希望我赶快把事情讲完，就可以赶快回去，对不对？我知道你可能觉得好像 我在浪费你的时间，对不对？好，类似像这样的方式，对方呢就会觉得你好像懂我，跟我的立场是一致的。好，那当然接下来就会比较顺利，也就是我们的抗拒可以解除。但是不要忘了，抗拒解除只是回到无感的状态而已。好，来，再来就说遇到白目的人怎么办。好，各位，什么叫白目的人呢？好，一句话突破盲点了。白目就是没有感觉到你的感觉。好，那这个没有感觉到你的感觉呢，各位，有可能是他现在怎么样紧张哦，有可能是他现在怎么样自己不自在，所以他用一些方式怎么样想要化解尴尬这个模式。举例，像老师在演讲当中常常会遇到这些同学，是我叫他上来，然后他就很白目，故意回话，想要让你怎么样，哦，这个搞笑啊或干嘛。好，但是这时候怎么办呢？好，你记住，你不要因为他搞笑而就跟着他一起就说，哦，好啊，那就打哈哈过去。你要记得一件事情哦，各位，既然他没有感觉到你的感觉，你就要让他感觉到。所以呢，对付这样的人就是不能轻易放过。你不要因为说啊，他算了，他不懂事啦，那你在内心当中就妥协，就配合他。你反而要慎重的跟对方说，我把你的话当真哦。好，你现在讲这意思是真的吗？你真的是这样想的吗？你现在老师很认真对待你哦，你每一句话我都是当真的哦。好，所以呢，对越不认真的人呢，你就要更要认真的对待他，让他知道不要再用这个方式。或这个方式没有用，当然往往这种白目有时候呢也是一种保护色，哦，他用这种打哈的方式想要让这个事情过去，他比较不会尴尬。好，所以你要能够厘清他到底现在的状态是什么，才能够有最好的互动，哦，好，来，第四种叫做如果对方一直跟你争辩。
好，我想，好，各位，我们或多或少都会遇到这样的情况，尤其是什么？各位，哦，比如说有时候上对下的过程里面啊，你会不小心就跟下面的人开始争辩了哦。好，来，你记住哈，当你觉察到的时候，往往已经为时已晚。哦，我自己也常常就需要检讨，就是我们在课程当中，有时候也不小心擦枪走火，就会跟学员这个争辩嘛。好，那你要记得哦，遇到一直与你争辩的人，你需要的是争取其他人的认同。让大家知道即可，什么意思呢？就像我们在演讲当中，当有人跟你产生争执的时候，你要把焦点放在其他人身上，让其他人知道说老师现在在做什么，然后对方的状态是怎样。那你不见得能改变对方的状态，可是你可以争取到大家的认同。各位，所以呢，你会发现到说，我常常讲，两个人吵架是不会有结果的。各位，除非怎么样，我们像辩论比赛吧，你一定要有第三方，好，所以呢，你要争取第三方的认同跟支持，那这样才不会陷于这个无止境的争论当中。好，所以呢，在争论过程当中，记得早早看这个身边有没有外援，如果没有的话，那真的不要怎么样，好，持续的跟他这个针锋相对。 好，来，当开始争辩的时候，你是不可能让对方认同的哦。你需要的是幽默的方式让话题结束。好，什么叫幽默的方式呢？就是开个玩笑，然后呢，这个就说，哎，我就哎，可能对方来讲，哎，说真的，我真的发现到一件事情，说，哎，你的口才比老师还好，你没有来当老师的，真的是有点可惜哈。啊，或者说，哎，我们大家给他这个掌声鼓励，他表达他的意见啊，就是说，我觉得现在这学生啊，能够表达意见都是非常好的，我用一些赞美啊、肯定啊，好的方式，反正让这话题呢怎么样，不要能够继续延续下去。好，开个玩笑，小玩笑，对啊，刚才讲说，哎，我刚刚跟你讲话过程当中，我差点怎么样？哦，这个哦，就是哦，在家里面跟我太太吵起来的时候，突然惊觉到，我每次都是吵输我太太的，所以怎么样？我怎么样 ？OK， 类似像这样的模式，用幽默来化解尴尬。哦，好，来第五个，遇到一直闪躲的人怎么办？好，各位，为什么他会闪躲呢？你记得哈，正面对决很有可能会让对方失控，这句话先放在心里。因为闪躲往往就是信任度不够。那么这个信任度不够呢，或者是对方惯用这种方式，他比较不能敞开心房。那切记，既然如此呢，他的这个闪躲就是一种压抑哦。那你不要强迫他去改变。因为他在压抑他的情绪，那如果今天你硬要他去改变的时候，硬要他跟你这个对话，你会发现到很有可能怎么样，情绪会失控。所以你应该先创造更安全的氛围，先陪着他闪躲，再想办法绕到原来的话题。举例，老师前两天呢，好，这个好到这个淡江大学帮一个这个社团，这个。应该说我们讲说一个团体啦，然后帮他们做这个团体动力课程，因为它是带状性课程，我第一次去，那所以呢，总共有三堂课，那我就跟他们讲说，我们今天呢，当然呢，虽然主题是相见欢啊，但是呢，我希望我们可以更深入一点，然后在最后的时候呢，我就让他们讲讲心里话吧。好，然后这时候呢，就有一个学员呢，他就讲说很感谢某个学姐，他说这段时间呢，哦，他很低潮，然后学姐哦都愿意倾听他，然后这个陪伴他，然后让他可以度过。我就跟他讲说，我说，哎，你看，我说你低潮的时候为什么只找学姐呢？为什么我们这些其他同学同一届的这个，哦，他们大一的，我说为什么你都没有跟这些人互动呢？你为什么不跟他们讲呢？我说来，你现在愿不愿意讲一下你那个低潮的事情是什么？那你就发现到他开始闪躲，就说这不太好吧？这个我说没关系，我说这样好了，如果你跟学姐很好的原因是因为你愿意讲嘛，那也许你跟我们讲了之后呢，我们跟感情也会变好啊，但是你会发现到他开始还是闪躲。我说这样好了，好，你想想看，等一下如果你有机会你再喊你想讲的时候你就喊停。然后刚好很有趣，就是在后来就说好好，没有就过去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刚好后面我就说，来，我们今天要深入一点，每一个人讲一下你最讨厌的人，你的地雷区在什么地方。然后突然呢，好，这个题目一下的时候，刚刚那一个人突然又喊停，然后他一喊停的时候，我就说，哎，你还记得老师刚刚跟你讲的哦？你喊停的时候，就是你要分享。他说，对，老师，我要分享我那个低潮的事情。他就讲到说，原来最近他这个跟室友的这个争执，他真的很不能接受什么样的状况。所以你会发现到说，哎，我并没有在一开始的时候一定要他讲出来，但是我们营造了一个安全氛围之后，最后他还是愿意分享他的心情。你现在懂了意思吗？好，来，情绪失控的人怎么办？好，
各位，情绪是会有很多，这个生气、愤怒、难过、哭泣，或者是什么太开心，有没有都算是对？好，来，不要害怕情绪，也不要阻止情绪。各位，其实情绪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只要你不要压抑阻止它。所以你要记住，如果你真的想安抚对方情绪，你可以用一些肢体上的语言。好，比如说 ，OK， 眼睛看着对方，好，然后或者是什么，好，如果假设今天哦，这个我们讲说是，好，这个同性之间的 body body， 你也可以怎么样，拍拍他的肩膀 ，OK， 好，或者是什么，你跟他讲说，来，你可以缓一口气，好，当然呢，好，有些小技巧，例如先喊对方的名字哦，好，记住，先等待，然后再肯定他的情绪是对的，然后让对方知道产生情绪是一件正常合理的事情。最后再来解读说你现在这样的情绪，其实你是不是想要什么，你需要什么，你是不是期待什么，这个情绪背后的意义什么，再来做解读。好，各位，好，所以呢，你会发现到其实处理情绪是一件很有意思的事情、哦、那老师呢在这个5月12号在台中呢也有场公开的讲座，就是掌握情绪，创造情绪来打造你的精彩人生，好不好？ OK， 好，大家有兴趣呢也可以在我们的网络上看、哦。好，最后一个呢，就是我们今天想要分享每日力量小语哦。来，记住哦，我们在互动的时候，无论对方处于什么样的状态，都不应该把互动的大门关闭。这也是老师在提醒这个所谓的家长也好、主管也好、老师也好，无论对方，你就觉得说，哎，我怎么讲都没有用，他们根本不会听。尤其很多老师会觉得，啊，学生态度就如此。你要记住，不管你觉得对方是怎么样，你都要把你自己开放。各位，你会发现到说，只有我们自己开放，后面才有各种互动的可能性，好不好？ OK， 这就是我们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。好，大家早安。